大家好，我是小红。关注老年养生，关心老年人身心健康。观看前请您动动手指，点点订阅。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。当然，这篇文章不是教你如何去撩中年女人，而是想要提醒一些人到中年的女人，不要被一些表面的虚情假意所蒙蔽，去陷入一段错误的感情。之所以这样说，是因为我发现一部分中年女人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可能反而容易变成一个恋爱脑。因为走到中年的女人，原本自己的婚姻基本已经定格，两个人在一起的日子长了，慢慢也就没有什么激情，爱情在某种程度上而言已经淡化成亲情。但这种亲情和血缘亲情也有所不同，因为两个人实际上是没有血缘关系的，在一起多年的生活造成了彼此的熟悉，但爱情的缺失也有可能让两个人逐渐淡漠和疏远，所以此时的关系可能就有点别扭，无法做到自然亲近。但你说彻底远离的话，好像也因为现实的种种因素也无法完全实现。这个时候，有些人的爱情便是空出来的，于是那种久违的关于爱情的热烈，就如同夏日里落在草堆上的一点火星子，压根不用耗费什么力气就能快速燃起熊熊大火。此时有些人便容易迷失在爱情的陷阱里，就算是没有付出任何行动的甜言蜜语，都有可能打动他们的心。去年一个45岁的女人找我聊天，她陷入了一段婚外的感情。在讲述婚外的感情前，她先说了自己的婚姻，大概就是相看两厌吧。在一起接近20年的时间，两个人早就没什么话说，彼此的交流基本只在微信上，而交流的内容除了孩子还是孩子，她丝毫不会怀疑，如果没有孩子的话，老公应该也压根不想和自己说话。这个时候，另外一个男人走进了她的生命里，而这个男人比她要小十几岁，而且他们在一起的时候，男人是有女朋友的，长跑多年还没有结婚。他们在一起的第二年，男人才和自己的女朋友结了婚，并且依旧和她保持着这样的关系。相信看到这里，任何一个理智的局外人基本都能看出来，当初那个男人和她在一起抱着的是怎样的心理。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就是玩玩而已。但是他却认真了，他坚定地认为他们两个人是爱情。他说男人是爱他的，结婚也是没办法的事儿，毕竟岁数摆在那里，家里大人也在催，自己也没法和他在一起，所以他结婚是被迫的。当然男人也告诉他说什么年纪不重要，说他们只是相遇的时间不对这样的话。男人总是表现出一副很懂他的样子，经常给他说一些好听的话，他听着听着竟然全部听到了心里去。而实际上男人为他做过什么事儿吗？肯定没有。相反的是，他倒是给对方花了一些钱，并且还借给了男人2万块钱。他不在意这些，认为他只是暂时有困难而已，以后肯定会还给自己的。45岁的他如同一个没有谈过恋爱的傻白甜，整个人还停留在耳听爱情的年纪。我当时听完就感到比较吃惊吧。我当时给他分析了一些现状，大概告诉他男人的真实心理，同时希望他不要在婚姻里去犯这样的错。显然按照他目前的现状，他是没办法承担后果的。他当时说
自己会好好考虑一下。后来我们也就没再联系。但是我猜的话，有很大的概率，她还是不会和那个男人分开。那个男人带给她的恋爱体验，她所谓的真爱，基本可以把她困住。她还说自己也没想过破坏她的家庭，因为她不想看她过得不好。反正就是很为他着想的样子。他这种甘愿付出，在一段关系里明面上无所求，但彼此却经常拉扯的心态，同时注定那个男人不会轻易放手。在不考虑其他因素的前提下，多数人都无法拒绝多一个人来关心自己。后来当我接触类似的例子越来越多的时候，我发现不少的女人，越是在平淡的婚姻里经历的时间越长，年纪越是增长，越是容易陷入一些看起来特别虚妄的爱情谎言。事实上，撩中年女人的高效方式，往往只需要做到一个字就行了。这个字儿就是懂。只要表现得懂她，不管这种懂是一种真正意义上的懂，还是出于特意的迎合装出来的一些懂，反正只要说一些好听的话，恰到好处地表达一下关心，就能让一些人到中年的女人选择相信这份爱。当然还有一部分人可能选择婚外的背叛，不纯粹是出于婚姻的平淡，还因为婚姻在各方面都不那么尽如人意，这段婚姻在他看来就是错误的，只是碍于现实的因素，或者自己手里的筹码不够，无法去做出新的选择而已。但不管怎样，这都不是一个人可以不忠的原因。正常状态下，一段健康的关系应该具有如下的顺序：出现问题，探讨问题，解决问题。而不是一味逃避问题以后，然后从另外的问题那里试图掩盖原先的问题，这样只会使情况越来越糟糕而已。人这一辈子会遇到很多的诱惑，但一个真正发自内心过得好的人，往往贵在有原则和底线，所以总是能够问心无愧。愿你能够做这样的人。最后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希望这个视频能给大家带来帮助。如果觉得对您有用，别忘了给小红点个赞或分享给身边的人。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